大家好，我是安化。今天我们来画一只蜂鸟。蜂鸟是体型最小的鸟类，能够以快速拍打翅膀的方式悬停在空中，也是唯一可以向后飞行的鸟类。翅膀的拍打速度每秒可达70次。蜂鸟的种类很多，目前已知的蜂鸟有300多种，并且仅分布于美洲，从南加拿大和阿拉斯加到火地岛，包括西印度群岛都有它们的踪迹。但是在欧亚非3个大洲全境均没有分布，但有些天鹅，如长圆天鹅，在白天活动取食花蜜时也会悬停在空中，经常会被误认为是蜂鸟。蜂鸟的羽毛一般是蓝色或绿色，下身色彩较淡，有的蜂鸟具有羽冠或修长的尾羽，雄鸟中绝大多数为蓝绿色，也有的为紫色、红色或黄色。雌鸟的身体羽毛较为暗淡。为了适应翅膀的快速拍打，蜂鸟的代谢率是所有动物中最快的，它的心跳最快能达到每分钟1000下。依体型的不同，蜂鸟每天消耗的食品远超过它们的自身体重。为了获取巨量的食物，它们每天必须采食数百朵花，有时候蜂鸟必须忍受好几个小时的饥饿。为了适应这种情况，它们能在夜里或不容易获取食物的时候减慢新陈代谢速度，进入一种像冬眠一样的状态，称为蛰伏。在蛰伏期间，心跳的速率和呼吸频率都会变慢，以降低对食物的需求。蜂鸟是个飞行高手，飞行时速可达90公里，如果是俯冲的话，时速可以达到100公里。对于蜂鸟寿命没有一个确切的数字，大部分专家认为蜂鸟的平均寿命为3至4年，人工饲养的蜂鸟寿命可以达10年之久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欢迎关注、分享、点赞，咱们下次再见。